行任务去了。哎呀，我的车怎么走不了了？啊，不好，原来车轱辘掉了一个。哎呀，路中间怎么有一个车轱辘？完了，我还要去洒水呢。哎，有个车轱辘，没人，我要把它装上车，打开车门，车轱辘装上车，带上这儿，一定会卖个好价钱。赶快停车停车！你们有没有在路上看到一个车轱辘呀？我的轱辘掉没有了？没看见。你看我的车里什么也没有。垃圾车，你看到我的车轱辘了没看见呐？倒给我看一看。都说没有了，还让我打开，看看不在你的车里了吗？赶快还给我！